73岁王刚为拍戏钻垃圾桶，戴头盔咬牙表情滑稽，张国立胡子泛白。近日某电视剧官方晒出一段戏骨王刚和张国立、张铁林三人为拍戏钻进垃圾桶的片段，现场搞笑十足，引人热议。三人再次在大荧幕上同框，立刻让人梦回铁齿铜牙纪晓岚中的铁三角。在视频中，65岁的张铁林似乎不太显老，说话中气十足，67岁的张国立胡茬泛白，表情生动，73岁的王刚则是喜感满满，让人忍俊不禁。据了解，该片讲述了作为老友的他们退休后携手创业，梦想打造养老社区的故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央视女神周涛也作为领衔主演参与拍摄，这也是她第一部荧幕处女作。大众对这部剧抱有如此高的期待，或许也不仅仅是因为所谓的回忆杀、情怀梦等等，还有对戏骨们表演能力的信任。今年8月，王刚、张国立、张铁林主演了话剧《断金》，这是铁三角多年后在舞台上的重聚，也无比期待他们在荧幕上合体为观众带来的精彩表演，让我们再一睹初代影视荧幕男团的自带喜感和幽默日常。